好，我是蕊希，花蕊的蕊，希望的希。今天你还好吗？无论你在哪儿，无论今天你经历了什么，我的声音都会一直陪着你。听完今天的故事，祝你晚安，做个好梦。有这么一群人，他们隐匿在城市的角落，他们不必跟形形色色的人打交道，也很少参加朋友的婚礼。他们眼看一场场的死亡轮番上演，只能默默接住他人的悲伤。他们从事着一份孤独的职业，叫入殓师。最近有一部电视剧叫《3月有了新工作》火了，它讲述了一个女孩赵3月成为遗体化妆师的故事。出入停尸间是她的常态，修复残缺的仪容是她的日常，为往生者塞舌头更是平常的小事儿。这部剧用温情治愈的方式描绘了死亡，也让入殓师逐渐被大众看见，也被世人理解。我自己也认识一名入殓师，他在20岁出头的年纪就进入殡仪馆工作。刚开始的时候，僵硬的遗体让他感到恐惧，七零八落的尸块也让他反胃。他在很长一段时间里都在做噩梦。当往生者毫无生气的面容在化妆笔的勾勒之下逐渐呈现出安详的模样，他内心的恐惧也随之减弱，取而代之的是对生命的敬畏。现在他已经29岁，他见过因为遭遇意外而面目全非的面孔，闻过尸臭，也碰过全身肿胀而且冰冷的遗体。有些遗体他只需要花10几分钟就能画完，有些要好几天才能收尾。如果说跟恐惧达成和解需要70%的勇气，那无视周围人投来的异样眼光就需要100%。参加朋友的婚礼会引起朋友亲人的不愉快，所以他很少出席好友的婚礼。大多数人都很介意跟他有肢体接触，所以他从来不主动跟他人握手。他不喜欢晦气这个词，但他很难摆脱这个标签。有很多殡葬行业的从业者因为怕被别人嫌晦气，所以经常一个人过年。不过幸运的是，在每一个阖家团圆的日子里，他都能够跟父母一起度过，不至于孤单一人。他说很幸运，他能拥有理解自己的父母，只不过很多人遇到他还是会退避3分。家里人为他安排过几次相亲，对方得知他在殡仪馆工作之后，都匆匆不辞而别。大众忌讳死亡，常常将对死亡的恐惧转移到殡葬行业的从业者身上。他的同事打趣说，看来我们只能找圈内人了。这句玩笑话的背后充满了无奈。行业的特殊性仿佛将他们这类人变成了边缘人物。对他而言，真正难以面对的其实是意外和遗憾。殡仪馆每天都会有好几场的遗体告别仪式，往生者安静地躺在棺木当中，身穿校服，胸戴白花的人承受着亲人逝去的痛苦。中年男子恨自己没能早点腾出时间带父亲去海南玩一趟。白发人送黑发人的悲剧也总是上演。前几天还在为自己捏肩捶背的女儿，如今被车祸带走生命，再也无法喊一声爸妈。遗憾的背后藏着自责，没有人知道意外和明天哪个先来。见到那些场景，他很难不沮丧。作为入殓师，他比任何人都明白，那些冰冷的遗体不久前还是鲜活的生命。他开始明白人生除生死之外无大事，
也懂得了殡葬行业的意义，它承载着生者的希望和死者的往生。他能做的只是尽自己的所能，让往生者体面地离开。这一切是为了治愈活着的人。电视剧《3月有了新工作》当中将入殓师称为死的摆渡人，电影《人生大事》里将入殓师称为种星星的人。这两个温暖的称呼在一定程度上温暖了入殓师，却从未打破大众对于殡葬行业的偏见。其实他种不了星星，也称不上灵魂的摆渡人，他只是在殡仪馆工作的普通人。他也爱社交，也爱笑，也介意被疏远，也害怕被排斥，也希望能够坦然地和他人握手。就像纪录片《人生海海》中一个入殓师说，我们这一行就是很普通的职业，它既不晦气也不伟大，只是世人的眼光让它变得不再平凡。他说如果可以，他希望往后的日子不必再面对好好的女孩为什么要做这个。他也希望自己可以不必再纠结我该不该去参加朋友的婚礼，不必再承受异样的目光。也许到了那一天，入殓师这个职业才真的不再那么孤单。